好，我现在在商丘站，今天晚上11点的火车，要在这里还要等4、5个小时，非常的难等。这个站其实的话，这个位置是挺方便的，周围也挺热闹的，那个街道啊都很多。左边就是中心汽车站，坐汽车的话也很方便啊，挨着这个火车站。其实它这个高铁站呢，也是在这里，两个是一起的，但是非常的奇怪啊，它这个坐车的话，你买的高铁票的话，在这里是进不去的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呢？它这个搞成这样，坐高铁还要往左边那里坐个公交车19路，从那边绕一大圈，再过那边北广场去坐车。第一次来我就被他坑了，因为买的是那个高铁票嘛，在这里一出站呢，都过不去了。他坐个19路，他这里要是出站的时候，你从那个通道地下通道直接到北广场的话就可以了，但是我们不知道，从这个站出来的，然后有高铁票就不让进去了，一定要走那个北广场进站，非常的奇怪。那个还要坐个公交车从这里兜一圈，兜个一大圈了，直接到北广场。就是这个19路，专门搞来从这个广场送到对面广场，2、3公里吧，票价是2块钱。不是，也不是，也不是，了呀。哎，必须啊，也3地方。